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自然疗法。当你的呼吸道阻塞时，打鼾是一种令人难以忍受的声音。更重要的事实是，大约75%有打鼾问题的人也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是一种危险的状况，其特征是在睡眠时会短暂的无法呼吸。这可能是因为呼吸道阻塞等身体问题造成的，但传染性疾病和过敏也会导致睡眠呼吸中止。这种疾病除了会打扰睡眠之外，打鼾可能让你无法得到充分的休息，甚至造成失眠。任何人都可能不时受到这种情况的困扰，而且有些人可能经常遇到这种情况。幸运的是，有一些方法和秘诀可以帮助停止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进而改善睡眠品质。一起来看看吧。为何会打鼾？当舌头、喉咙上部、上颚或悬雍垂在扁桃体和淋巴结上震动时，就会发生打鼾。每次呼吸、吸入空气填充肺部时，都会引发这种震动。体重过重、呼吸系统疾病以及睡眠时的睡姿，都是形成打鼾的可能原因。酒精、香烟或安眠药的使用，也可能因为放松咽部肌肉而加重打鼾的症状。少数的打鼾病例则是因为鼻息肉畸形或鼻中隔弯曲造成的。打鼾如何影响你的健康？虽然打鼾很烦人，有时可能是肺部疾病的结果，但打鼾通常不是直接的健康问题。打鼾的强度可能因人而异，有时可能会非常强烈，造成旁人无法入睡。打鼾甚至也被证明会影响人际关系的品质。当你罹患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时，你的呼吸可能会中断长达10秒。根据研究，15%到20%的车祸可能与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的睡眠不足有关。使用自然疗法停止打鼾。鼻腔组织的粘液分泌过多和肿胀是打鼾的潜在原因。使用常规接充血剂通常可以改善打鼾的症状，但你也可以考虑使用一些天然的方法。今天我们想要介绍一种含有抗氧化剂和营养素的天然果汁，这种果汁可以清洁鼻腔和呼吸道。这种饮品很容易制作，此外还能改善你的睡眠品质。停止打鼾并改善睡眠品质的自然疗法。柠檬、生姜和胡萝卜等成分都含有清洁肺部和鼻腔的必需营养素。经常摄取这些成分可以减少打鼾的频率，并提高免疫系统对病毒及细菌的反应。成分：1/4颗新鲜柠檬，1片生姜，2颗苹果，2根胡萝卜，1杯水，200毫升。准备：先将所有成分清洗前净，将柠檬、生姜、苹果和胡萝卜切片，
并加入果汁机中。倒入1杯水，将所有成分搅拌几分钟，搅拌均匀之后，立刻饮用。睡前2小时喝1杯这种饮品，如果味道太强烈，可以加一点蜂蜜增加甜味。这种自然疗法的好处是什么？这种天然果汁含有抗生素、抗发炎、减轻疼痛的功效，能够减缓鼻塞和喉咙痛，进而停止打鼾。柠檬中的酸度有助于分解粘液，并促进消除聚集在肺部的毒素。这种果汁还含有维生素 A， 这是一种营养素，可以改善鼻腔和口腔黏膜的健康状况。这些影响会因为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的高浓度而增强。这2种抗氧化剂能预防呼吸道感染和癌症。